把水倒在路面上，瞬间吸收，或是停车格改采碎石铺面，利用高低差就能将水引流到周围景观池。那里面有用焚化炉的底渣含在里面，去制造出来的。甚至连铺在人行道上的透水砖也添加5%焚化炉底渣，这一点一滴的储水系统，让迪化污水处理厂成为台北市第一座示范基地。 就是做了一些乙铺满，还有景观的水池，还有透水铺面，还有环保的透水砖这些相关的。那整个来讲的话，这一个地方10公顷范围内，我们可以储存水大概206吨左右。以北市都市设计来看，只要时雨量超过78毫米，就会造成淹水。传统只能被动进行抽水排水工程，地表径流量超过80%。 现在运用所谓低冲击开发观念，能降低淹水几率。利用蒸散作用，还能改善热岛效应。城市会吸水，地表径流量也少掉一半以上。这个水的渗透是15%，那因为都市化完以后，它的水的渗透只到15%。因为有一些如果粘土性质的话，它没办法渗水，这个没办法强人所难。第二个就是说，这个造价上面会比传统的稍微贵一点。 使用 LID 手法还是有些限制，但各县市积极改造中。北市未来会从公部门开始做起，希望在2030年将时雨量限制标准再增加10毫米，降低暴雨威胁。台湾新闻周成李建宽台北报道。